每小时22公里的速度朝西北西的方向，也就是往台湾的东半部这一带靠近过来。而且它的强度，我们由云图上也可以看到，它现在是一个中度台风的上限，中心环流的结构相当的扎实，而且它的暴风的范围也相当的广阔，七级风的暴风半径有达到300公里。所以当台风逐渐通过台湾的过程当中，今明2天除了海面的风浪都会明显的增强加大之外，预计在今天的晚上到明天的清晨，随着台风中心逐渐往台湾的东半部陆地靠近过来的这个过程当中，各地都有机会出现9到11级的强阵风，尤其比较接近台风中心北侧的包括花莲跟宜兰地区的阵风还会再更大。所以我们除了提醒大家这2天尽量避免前往海边活动之外，陆地上的各位朋友也要小心强风可能带来的一些影响。至于在降雨的部分，今天白天主要的降雨还是集中在迎风面，包括北部、东北部，也就是大概在新竹以北到宜兰，另外还有花莲沿海这一带，已经有一波一波的雨势进来，而且有回波图也可以看到一些比较强的降雨已经逐渐在发生了而且这些地区的降雨随着台风越来越靠近，今天下午到晚上越晚雨势都会越明显。那紧接着其他地方的降雨也会随着台风逼近而持续的增加那我们由浅视图来看一下整个降雨的时程的分布。预计台风中心大概会是在今天深夜到明天之间通过台湾的上空，所以如果按照这样的路径，在今天白天，也就是早上11点到晚上11点这段期间，预估主要的降雨以北部山区、东北部跟宜兰北部为主。但是到了今天晚上深夜到明天上午11点之间，随着台风中心逐渐移动到台湾的上空，除了原先的迎风面北部、宜兰、花莲的降雨持续之外，最要注意的就是在南部，尤其是南部的山区和台东的山区，雨势也会明显的加大。紧接着当台风明天下午过后一直到9号的上午之前，尤其是在明天的白天这一段期间，当台风逐渐进入台湾海峡往福建这边移动上去的时候，转成一个偏南风到西南风的环境场，最显著降雨的区域会出现在台湾的南部，尤其是嘉义以南的地区，这时候降雨的情况也会比东半部更为明显。所以在台风整体的影响期间，降雨的区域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大概有2大部分，一个是在台风接近的过程当中，宜兰、花莲还有北部的山区会是降雨的极值区域，等到台风逐渐通过进入台湾海峡之后，降雨的极值区域会转移到台湾的嘉义以南，尤其是靠近山区的地方。所以整体而言，这个台风不管是风或者是雨，都会造成各地有显著的影响，请大家随时注意气象局发布的相关讯息，也及早做好防台的准备。以上就是这一节的说明。